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来装2台 R32智能机的美的空调啊，全新的。空调已经到位，马上开始安装啊，看看这个 R32智能机的安装需要注意哪一些啊。我们今天装的这个空调的名字叫做省电芯啊，应该是相当的省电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很多人不知道这个卡子装新空调这个卡子是干什么的。有的粉丝他是买了空调，这2个卡子不知道是干什么，为什么要用这2个卡子？等会儿给大家讲解一下啊。所有的新空调拆开以后都要放气，因为它这里边有保压的。如果你打开这个都没气儿的话，这可能机器有问题啊。这样是有气是正常的。铜管的话，它采用的是这个，不管是9个的也好，10个的也好，我觉得对于我们安装工来讲，它细一点就是好。因为它细一点呢，首先我们弯管子非常好弯，如果特别粗的话，就管子越粗越难弄。现在卡子派上用场了啊！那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卡什么地方呢？就是你这个管子用扳手紧完了以后，它是卡在这个管子上面的。这个起到是什么作用呢？就是首先是因为它这个是32智能机的，防止你拆这个管子，它卡上去以后就更牢固啊，这样管子也不容易松。这是现在32智能机都配备的一个卡子啊，所有32智能机都有这个卡子，所以很多人都不知道这卡子是干什么。等一下我们把它安装上去以后，如何抽真空，这个32智能机的很多人都不懂，但是我还是建议大家不是专业选手啊，不要操作这个32的，因为毕竟这个还是安全第一。还有就是装这个空调的时候，千万不可以抽烟啊，千万不可以有明火。第一台已经挂好啊，第一台其实挂的是有点高的，为什么要挂的高一点？因为它这下面有柜子，知道吧？有柜子的话，你不装高一点，到时候风全部吹在那个柜子上，这个冷气就不太好。所以我们选择稍微装高一点点。好，下一台。第2台也成功挂上啊！马上这台弄完了，我们直接从这个窗户出去，就可以接外机了然后抽真空。具体如何抽真空呢？我们等一下详细讲析啊。这个空调由于它这个没有插座，到时候可能要搞个接线板啊，我们线就给它留长一点，那样接线板就可以埋短一点。装饰圈卡上去到位啊，机型还是蛮漂亮的，省电芯啊。一般32智能机呢，它都有这个易燃易爆的标志，然后它会写啊。然后这一台呢是变频的，那有拼音 BP 2个字，知道吧？35W BP 啊，这就说明这台空调是变频空调啊。变频空调啊，32智能机马上开始接管操作。这款机型的话，目前售价是2000多块钱啊，还是性价比还是非常的不错的啊。毕竟你花个2000多块钱，又能买到这个国内1线品牌。这个32智能机，我们把管子接上去了以后，直接用扳手把2个管子直接给它紧到位啊，一步给它紧到位。这小管子啊，还是要温柔一点。OK， 粗管子也是，现在是阀门没有开的状态啊，我们把它2个都直接紧到位。管子紧到位了以后，我们不能开阀门啊，马上把真空棒接到这个加热口上面。真空棒接上去了，我们可以把它打开啊，打开。没电啊！我们抽真空抽个15分钟啊，15分钟。现在抽真空时间到了，我们把这个表先关起来，把这个表给它关牢。好嘞。然后我们再把这个细管子稍微开一点点，细管子开一点，还有点紧，稍微开一点点，然后把这个关了，把这个下掉，这样就没有空气进去，知道吧？然后我们把所有的阀门都开到底，然后让制冷剂循环。这就是 R32制冷剂抽真空，但是还是那句话啊，非专业人士请勿模仿啊，不建议大家自己动手操作这种啊。这个盖盖我们上去了以后，每个都要用扳手把它紧一下
啊，防止它这个万一阀芯漏气啊，每一个都要给它紧到位。哎呀，好嘞，一台空调就这么安装成功。这个空调装好了，我们一定要把那个油泥堵起来啊，油泥装饰圈都必须要样样到位。第二台也全部搞定啊，2台全部都装好了，油泥和装饰圈全部都堵好，哎，正在试效果。因为它2台空调都是同一样的制冷剂，所以第2台操作手法呢，和第1台是一样的，就没有过多的介绍这个啊。因为这个2000多空调，2000多块钱买这个空调啊，我觉得还是值得的啊，因为它毕竟是个品牌的，对吧？你首先这2个美的这2个字它就值这个钱儿。当然有钱的话，买个更好的，买个1级能效。对，我们作为普通老百姓，买个2000多块钱空调还可以，能制冷能制热，都是好空调啊。最主要的是这玩意儿，只要它不坏，都是好空调。在我眼里就是，只要不坏，这个空调就是好空调。哎，你就7、8千、1、2万，你这用不了2年就坏，那是不太行啊。所以呢，我说这个2000多块钱买个空调还是比较划算的啊。新空调啊，装好了，像这种大牌子的空调，新空调装好了都会有一个验证码，马上我们进去调一下那个验证码啊，调一下那个验证码就 OK 了。正常的操作程序我们就是这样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